泗水亭长刘邦如何立足沛县？一场宴席促成的吕留联姻背后暗藏怎样的考量？敬请关注《大风起兮云飞扬》上部第2集《小丽奇遇记》。沛县故土是刘邦帝王霸业最初的蛰伏之地，世人铭记他君临天下的恢宏伟业，却鲜知其而立之年仅是一名寻常的泗水亭长。褪去史书所载的神话滤镜，真实的刘邦性情豁达，不拘小节，粗通文墨且熟稔基层事务，兼具秦丽的履之底色与战国一流的游侠风骨。他深耕沛县乡土，周旋于地方官吏与乡里豪杰之间，悄然构筑起稳固的人脉圈层。一场机缘巧合的乔迁宴席与破格联姻，让刘邦与吕雉缔结共生的生活羁绊与政治同盟，为其日后乘势而起埋下关键伏笔。一介平凡沛县小吏，何以积蓄逐鹿天下的底气？从游侠到亭长，从宴席到婚姻，他的创业之路究竟始于何处？南京大学副教授武黎松做客百家讲坛，为您精彩讲述系列节目《大风起兮云飞扬》上部第2集《小丽奇遇记》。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百家讲坛。提起刘邦啊，我们中国人有一个习惯，讲到一个人，我们老是想知道他长什么样子啊。古代没有这种摄影啊，这种设备。刘邦的外貌长什么样子啊？高个子、矮个子，长得好看吗？但是注意，《史记》和《汉书》啊，是对刘邦的外貌是有描写的。说刘邦龙准而龙颜，美须髯，左骨有72黑子。这种描写就是说刘邦啊，他的鼻子很高，脸长的额头啊像龙，左面的大腿上有72个黑痣。这种描写暗含了某种历史的真实。所谓的龙准而龙颜，就是说刘邦的样貌啊，他是一个高鼻子，他鼻梁比较高，他的这个额头啊像龙。这就像我们昭示刘邦的样子啊，和他的一个出生时候的奇怪传说有关。史书上说，刘邦的母亲刘媪曾经在大泽边休息，梦到一个神来跟他相遇。就在这个时候，电闪雷鸣，刘太公就是这个刘邦的父亲，去看他家夫人怎么样了，结果看到一条蛟龙盘桓在刘媪身上。不久啊，刘媪发现自己怀有身孕，生下来这个刘邦。所以我们说刘邦的长相像龙，这似乎在暗示啊，他是真命天子。再就是刘邦美须髯，这说明啊，刘邦长相是比较文雅的山羊胡子，不是张飞那种毛胡子脸。大家注意啊，这种形象就和战国秦汉的审美比较一致。所以啊，综上我们可以看到，刘邦啊，他是一个高鼻子、细长脸，脸像龙嘛，有几缕胡须的这样一个形象，比较文雅，长相不错啊，甚至有点样貌不凡的刘邦是家里的第3个儿子。
我们此前讲过，刘家家境殷实，刘邦的二哥呢又能广置产业，所以刘邦啊是一个读了一些书，但是又读的不多，不愿意做好守穷经的书生这样一个心态。他衣食无忧，慷慨解囊，乐善好施，不是家人生产作业。也正是因为他这种不吝啬、不斤斤计较又乐善好施的性格，使得刘邦在乡里有一个比较好的人缘，或者说比较好的人脉。这位亦或如也，常有大度的人，却有着一个非常致命但是我认为也是非常明确的、非常明显的人性弱点，就是刘邦啊，好酒极色。可见啊，在他的人生当中，他不是一个完美的人，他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人，具备普通人都有的人性弱点。由于喜欢喝酒，刘邦就经常到自己家旁边2个卖酒的人家王媪和武父家里喝酒媪和父都是对中老年女性的这种称呼喝醉之后呢，刘邦就往人家家里一睡可见他也是一个不拘小节、非常随意的人，经常喝完酒睡在人家里，而且他还赊欠酒钱记在账上。有一次这个武父和王媪就发现睡着的刘邦的身上就盘着一条龙，那2个人就非常惊怪怎么会这样？所以到了岁末，这2家人家叫折券弃责就是把刘邦记的账撕掉、扔掉，不要了，也再也不提刘邦欠款的事情。我们不禁在问，围绕着刘邦总有一些神神道道的神话，这种神话、这种传说给当时的人一种什么样的心理暗示，以及这2个老太为什么不收刘邦酒钱？我想在后续的分析当中，我们一定能够一一解释。可以说30岁之前的刘邦，就是过着这种悠哉悠哉、日复一日、消磨时光而胸无大志的人生。就在他人到壮年的时候，一切都变了。秦消灭了6国，这当中就包括他长期长大的楚国。秦统一天下之后，把原先在秦地的统治经验一步一步的推广到东方6国，法令的罗网也收得越来越紧，原有的生活方式也就不得不改变了。壮年的刘邦，因为有点小知识，识得字，有点文化，又有一点民间的人缘，所以他士为吏所谓士为吏，就是通过考核选拔成为沛县的一个小吏。那么刘邦的身份是一个什么样的吏呢？根据史书的记载，刘邦在大起义之前，他的身份叫四上亭长。这个我们今天要问，亭长是一个什么身份？我们再回过头来说，秦代建立起的地方社会层级是郡、县、乡、里，
所以直到今天，我们的基层社会当中还有乡、还有县这样的基层管理单元。那么这个呢，主要是针对百姓的管理单元。官僚的行政级别在县以下，也就是在低级官吏当中有酉治、斗实、佐使。这个佐使啊，就已经像这个最基本的办事员和秘书这样的身份了。斗实呢，他的这个俸禄啊，就是一斗一斗来量，有点像临时工。而这个酉治，就是告诉他开始有了行政级别了，这都是比较低级的行政官吏的一种称呼啊，有点像什么科员啊、办事员啊这种身份。其中啊，酉治还分化为2种，一种叫酉治，一种叫酉治乘车，这就是低级官吏。同时呢，郡县都有管理军事和治安功能的武官，叫做郡尉和县尉，主要是管理治安、督察盗贼，有的时候呢还要协助征兵、协助征发徭役等等。他们这里的官僚，根据出土的文献，大家注意，包括校长啊，就是校尉的校，校长；发弩，发弩就是我们讲的狙击手啊；矛长呢，就是这个持这个兵器的。那校长呢，就是这样一个小队伍一个负责人。而他们的辖区机构，往往被称为亭。有的时候呢，县城内的城门、开关和市场秩序的管理，也有这些人来负责。所以啊，总之，亭是主管治安，也是管理市场、担任邮传啊、征发徭役等职能工作的一种机构。亭的这种官员被称为叫校长啊，所以刘邦的真实身份应该是管理亭的校长。这类武职人员被称为士吏啊，就是实际上是军事官吏。所以我们注意啊，刘邦作为校长，他管理一个亭部，他的级别是酉治吏啊，所以他和那个什么斗实、佐使这样的最底层的官吏还有点区别，属于一个120石的层级啊。这里我要说明一下，这里石就读石啊，不从民间读旦啊。今天我们把它读旦，在汉代和秦代，这个石就读作石。所以在秦朝灭亡以前，刘邦的身份应该是校长，就是亭长，他的级别是120石。那么我们再过来要讲一讲这个120石的小吏啊，就是刘邦担任的这个小官，在秦汉之际的地方社会里，到底是一个什么层级？这样一个职级明确、职权清晰的小吏身份，保障了刘邦衣食无忧的生活。然而，官方身份只是他人生的一面镜子，真正决定他行事格局与处事风格的，还有另一重底色——游侠之气。在秦汉之交的社会土壤中，像刘邦这样粗通文墨又兼具勇武的人，被称为使或豪吏。他不与萧何、曹参等上级同僚交好，更在民间的游侠网络中占据核心位置。这种一官一侠的双重身份，让他在沛县左右逢源。那么，身处秦汉特殊的社会环境中，兼具文化学识与江湖义气的刘邦，在沛县的势力圈层里究竟处于何种位置？这种独特的身份底色，又为他日后的人生际遇埋下了怎样的伏笔呢？南京大学副教授武黎松做客百家讲坛，为您精彩讲述系列节目《大风起兮云飞扬》上部第2集《小吏奇遇记》。大家注意，秦代重军功，轻文吏，但是有一条，秦要管理一个庞大的国家，
他需要大量的能识字、能处理文书的官吏，他们任职啊，往往被称为史啊，不是我们今天历史学家的史或者历史教授的史，那个史就是能写字，就是能用笔，就被称为史。所以呢，刘邦他又懂一点文字，但是他又是一个游侠，有一点点这种武力。他担任校长，担任亭长，这个120石的身份，在沛县属于地位稍高的豪杰吏，或者叫豪吏。讲到这儿，我们再要问，作为民间的豪杰吏，刘邦的经济状况如何？啊，我们可以算一算。刘邦120石的置级，折合每个月可以领多少呢？领10石的粮食，啊，我们以汉代推之，通常呢是一半发钱，一半发粮食。当时秦汉时代的1亩地啊，比今天的4亩要小，所以1亩地的粮食产量也就在1.5石的上下。故而，刘邦1年的俸禄，大致也和耕种100亩土地的农民的收入差不多。在汉代呢，如果100亩土地质量还行，产量还高一点，大概100亩土地可以养活6、7口人。由此，我们不难推出，刘邦的生活状态叫什么？我们用3个字来回答，就是刘邦的生活状态还不错。虽然不至于富贵，但是呢，够吃够喝，再加上他在当地又属于豪杰吏这个圈层。如果不是秦帝国的轰然倒塌，刘邦有可能就是这样浑浑噩噩地度过完这一生。但是我们要注意，作为小吏的刘邦，他不仅有豪吏的这样一个身份，他还有一股豪杰的气息。这就与刘邦的生活环境和结交的人物有一定的关系。刘邦的少年时代，仰慕魏无忌的为人，在日常生活当中，他又喜欢行侠仗义、乐善好施。那么刘邦的身上就有着一股游侠的味道。这在战国时代的社会现实中，有一个深刻的历史渊源。所以我有一个判断，刘邦他公开的身份是沛县4上亭长，但是另一方面，他在沛县的游侠社会网络当中，他可能处于一个核心的地位。所以一方面有4上亭长的身份作为保护，另一方面凭借着游侠的特质，刘邦他做出的举动非常惊人。史书上记载说，县庭中的官吏无所不暇侮，也就是刘邦对这些小官吏啊，根本不把他们放在眼中，不把他们看在眼里。他与这些沛县的小官吏们经常是打成一片。大家注意，我说的这个打成一片是双重含义。一方面，他跟这些小官吏处于同一个圈层，他们互相有事儿，互相照应。但是另外一方面，刘邦不拘小节，没把他们放在眼里，有的时候也真的就对他们动手。
例如说，刘邦就曾经跟夏侯婴两个人发生过一次殴斗，为此夏侯婴被打伤。被打伤之后，他还要保护刘邦，不能说是刘邦打的，刘邦就跑出去逃亡，而夏侯婴因为隐匿刘邦，他这个被打了的人还被处罚。所以我们知道啊，刘邦跟他们这些小官吏是有这种双重身份的。所以讲到这儿，我们还要进一步的再声明，刘邦身上的这个游侠气质，在当时是什么样的一种社会风尚？侠的问题极其复杂，但是我要提一个小的问题，帮助大家来理解游侠。西汉的开国功臣刘侯张良，他的祖上是韩国人，他的父亲和祖父是韩国5代国君的卿相，所以张良家里号称叫5世相韩，就是家里做了5朝宰相。秦始皇29年，秦始皇东巡，张良作为韩国宰相的后人，要刺杀秦始皇。他指挥一个大力士，埋伏在车队向阳武县进发的必经之地博浪沙。这个大力士以120斤的大铁锤直接砸向秦始皇的座驾，但是非常遗憾啊，由于大家不知道秦始皇具体坐在哪辆车中，这个铁锤啊误中副车，刺杀失败。从此，张良逃亡了10余年。我们就问一个问题：以秦始皇这种强大的权力和蛮横的执行力，为什么中秦一事没有抓到张良？我认为，这是张良和魏无忌一样，他们背后有一个强大的游侠网络，可以保护他们。我们要说啊，刘邦也是这个游侠网络当中的一员，而且我认为刘邦的婚姻有可能就跟这个游侠网络有关系。史书记载，刘邦的正牌妻子只有一个，这个人叫吕雉。刘邦娶吕雉的时间，显然是他在人过壮年啊，也是他在沛县任职以后啊，两人之间啊，可能年岁上有些差别啊。我怀疑刘邦可能要比吕雉大个10多岁，有这样一个年龄差。但是此前呢，刘邦也并不是没有女人，他和一个姓曹的女子长期有私下的往来，还生下来一个儿子叫刘肥。那么我们要讲这个刘邦啊，好酒极色的刘邦，他是怎么娶到一个比他小10多岁，而且家境还不错？刘邦是如何与吕雉结合的呢？这场结合背后有着什么样的背景和影响呢？我们不妨拿沛县小吏刘邦的婚姻来讲一讲。刘邦在沛县任职的时候，沛县的县令和单父县的一个豪杰叫吕公，两个人关系比较好。这个吕公也不是一般人，他
他在单父县和人结了仇，就想办法要避开仇家，就搬家搬到了沛县，啊，寻求呢他这个老朋友沛县县令的庇护。沛县的豪杰官吏们一听说县令有了贵客要来，就前往这个吕公家里啊去道贺吕公的乔迁之喜。用我们的今天的话说，就是凑份子摆酒来庆祝吕公搬家。萧何是沛县的令史，啊，一个县啊，令史只有几个人，是县令的最重要的帮手。萧何也是沛县县令的心腹，负责主持县令好友吕公搬家的宴会。啊，萧何就宣布，所有送钱不满1000个铜钱的人，你就坐在堂下面。也就是说，你贺礼不够高，你只能坐院子里；贺礼够高的，可以坐堂上，啊，成为县令好友的贵客。刘邦来了，他本来就看不起这帮小吏，于是他故作姿态，大喊：“贺钱万！”就是我刘邦送给吕公送1万铜钱。其实呢，刘邦1分钱也没拿。大家要知道啊，1万钱在那个时代是非常大的一笔钱。刘邦去咸阳服徭役，朋友们凑份子，每个人就给3个钱。萧何跟刘邦关系好，给了5个钱。也就是说，那个时候3、5个铜钱都已经算是不错了。刘邦哪拿得出1万钱来？吕公一听有一个人赠钱1万，大惊，赶紧出门来迎接。啊，又看到刘邦的样貌有点特别。我们刚才讲过，刘邦长得呢恐怕还不错，所以整场宴会，吕公对刘邦是亲言有加，就是觉得这个人很特别。萧何就对吕公说啊，说刘季故多大也，少成事。啊，萧何呢，其实一方面是对吕公介绍真实的情况，一方面大家注意，也是替刘邦打个圆场。这个人说大话说习惯了，根本不会有真事儿的，所以把刘邦谎称赠钱1万这件事情就放到一边。刘邦呢也毫不介怀，往堂上一坐，坐在上座，跟这些豪杰吏们饮酒作乐啊，侠舞诸客，丝毫没有残耻。一场宴会结束，酒闌兴尽，吕公一定要把刘邦留下来，你再多喝几杯。随后，吕公就对刘邦说：“我从小就喜欢给人看面相，看的人多了，我看人的面相没有一个比你刘邦更好的。我有一个女儿，愿意许配给你做姬肘妾，啊，这是一种谦称，就是我要把我的女儿送到你家里来，帮你呢打扫卫生。”可以说啊，一场酒下来，吕公竟然要把自己的女儿许配给这个开空头支票、大言不惭的刘邦。所以酒罢，吕敖就是吕公的老婆，就怒斥吕公，说：“你经常觉得这个女儿跟别人不一般，想要给贵人，沛县的县令跟你关系好，你不把女儿嫁给他们家，现在你怎么许给这个刘季？”吕公说：“此非尔女子所知也啊！你这个事儿不是你妇道人家知道的。”他最终
还是因为一场酒上的结缘，就把宝贝女儿吕雉嫁给刘邦。你们要注意啊，沛县的县令想跟他结亲，他不要，他把女儿许给刘邦做正牌妻子。此后，吕雉为刘邦生了汉惠帝刘盈和鲁元公主一儿一女。刘邦以贺千万的空头许诺，不仅没被逐出堂下，反凭着磊落不羁的姿态，令吕公亲眼相待。吕公以相面为由，将爱女吕雉许配给刘邦，甚至不惜婉拒沛县县令的结亲之意。这场近乎戏文的姻缘，让后世读史者常将此归结于天命早定。然而，今以面相吉凶解释，容易遮蔽历史深处的社会真相。吕公本为单府豪杰，因结仇而远徙沛县，虽得县令故交照拂，但要在一个陌生的县乡扎稳根基，单靠一位官员的庇护远远不够。他必须尽快笼络沛县本地真正掌控乡里局面的势力。那么，这位敢在众人面前放浪形骸，却又人脉深厚的小吏刘季，究竟代表着怎样一股社会势力？吕公嫁女，又是否是一场精心设计的政治结盟呢？请继续收看《大风起兮云飞扬》上部第2集《小吏奇遇记》。如果大家把这个故事就当成一个乐子，当成一个典故，当成一个说书先生讲给大家听的这么一个由头，这事情就翻过去了。历史的故事背后往往有很多的迷雾包裹，再加上又有相面这种神秘主义的色彩在萦绕，似乎刘邦的富贵和吕公的眼光都是天注定一样。那么，如果我们拨开历史的迷雾，历史的实际可能是什么？我们做一个推测。吕公作为一个有仇家，必须搬迁到沛县的人，他急于找到一个可靠的庇护。虽然有了沛县县令的帮助，但是吕公知道这是不够的，因为县令有可能升迁，有可能调任到其他地方去。更重要的是，如果想得到庇护，他必须很快地融入到沛县的乡土氛围之中。这个时候，一个亭长小吏敢于不怕得罪县令，敢于辖侮这些豪杰吏，空喊贺千万，并且可以游刃有余地跟沛县当中这些有头有脸的人周旋，辖侮诸客的人，显然是这个民间社会里的精英。他一定有着非常庞大的关系网络。这个关系网络不但可以帮助吕公站稳脚跟，保证他们一家老小的安全，还可以让吕公和他的家庭在沛县继续过着他们应有的生活。所以，如何与刘邦最快地结成牢不可破的关系，得到刘邦和他的关系网的保护，最好的方式，结姻亲。我们后来知道，吕公有2个儿子，2个女儿。大女儿叫吕雉，嫁给了刘邦；小女儿叫吕须，嫁给了沛县的另外一个游侠。这个游侠叫樊哙。樊哙的身份是杀狗的。
在鸿门县上，他怒斥项羽，救出刘邦。在反秦起义过程当中，樊哙又是沛县县城当中跟刘邦交通的重要人物。所以啊，别看他是一个杀狗的，可是他的关系网络可能跟刘邦一样，也不一般。这种安排是吕公与当地游侠和民间精英结盟的一种方式，而相面不过是一个借口而已。刘邦是秦代泗水郡沛县的一个小吏，四上亭长。亭长在秦代不过是执掌维持治安、抓捕盗贼而已，而刘邦凭借这一公开身份，与沛县的各路豪杰交接，成为民间精英社会关系网络当中的中心人物。不仅如此，正是因为这种身份，他与吕雉结合，从此吕雉和刘邦不仅是生活当中心心相印的人生伴侣，更是政治上牢不可破、互相依存的政治联盟。那么，娶了吕雉的刘邦是怎么走上反秦的道路的呢？好，这一讲今天咱们就讲到这儿，请收看下一集。